大家好，谈到癌症，有些知道原因，有些不知道。医学上认为基因扮演了一定的角色，那么有可能是先知道自己的基因有缺陷吗？如果得到癌症，可以靠基因检测得到特别有效、精准治疗的机会吗？我们一起来听听花莲慈济医院放射肿瘤部许仁俊主任怎么说。大家好，我是癌症中心主任许仁俊。美国著名的影星安吉丽娜·裘丽为了预防乳癌跟卵巢癌的发生，分别在2013年与2015年接受了乳房跟卵巢的切除手术，是因为她当时做了一个基因筛检，发现了 BRCA1 基因带有缺陷，使其罹患乳癌跟卵巢癌的风险较一般人高出了许多。这样的决定，不论在当时的社会或医界，争议非常大，反应两极。我们在这里不讨论他所做的决定是好是坏，我们要讨论的是促使裘丽做这个选择的基因检测。人会罹患癌症，简单来说，就是身体累积了许多有害的基因突变，最终导致了癌症的发生。癌症可以说是一种基因疾病，是由于控制细胞生长和增生的 DNA 产生的突变所引起的。这些突变可能是遗传的，但大多数的变化是人的一生中随机发生的。发生这样的变化，可能是由于老化或是暴露在破坏 DNA 的致癌物质所导致的。每个人的癌症都有其独特的基因突变组合，而基因检测就是要识别哪些基因发生了突变的方法。基因的检测只是一种检验的方式，不是治疗的方法。但是了解癌细胞中基因的变化，可以帮助医师为您制定治疗计划。例如，某个人的非小细胞腺癌的基因检测发现了会使细胞迅速分裂的 EGFR 的基因产生突变，那么患者就可以针对 EGFR 的突变使用标靶药物。另外，大家目前常常听到的所谓的 NGS 或次世代定序，也是一种检测基因有没有产生突变的方式，而不是一种治疗的方法。目前治疗癌症的标靶药物并不是对所有的癌症都有疗效，仅对特定基因突变的癌细胞有效。因此，在治疗之前，透过基因检测进行筛选，成为癌症患者的必然选择。通常基因检测越全面，越能够帮助医师制定精准的治疗方案，但也越贵。因此，医疗团队会根据病患的病情、组织的样本数目、经济情况等等因素做综合的考量。因此，也请患者配合医疗团队为其制定的基因检测方案进行治疗。谢谢大家。在进一步讲到今天的主题肺癌的治疗前，我们先请柯建新中医师提供我们一个保养肺部非常好用的中药方，不仅能保肺润肺，还可以补肺清心，对久咳、肺气虚弱、心烦失眠可能都会有帮助。这是什么方子呢？请柯医师来告诉我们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新医师柯建新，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个保肺清心的中药方，那就是生脉饮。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经验，当你剧烈运动或者劳动过后呢，会觉得疲累、气喘吁吁、精疲力竭，甚至呢上气不接下气、流汗过多的这样一个情形。那通常我们遇到这样的状况呢，我们可能会想要去猛灌一些冰凉的饮料。可是冰凉的饮料常常会让我们的心脏跟肠胃受不了，而里面含的咖啡或茶叶常常会让我们心悸，甚至睡不着。那喝运动饮料总可以吧？可是我们都知道，运动饮料往往太甜，里面添加物太多，喝了往往越口渴。那怎么办才好呢？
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个中医的运动饮料，那就是生脉饮。当我们过度运动，特别在夏天或者在户外的时候，我们因为过度的流汗，我们流失了很多水分跟电解质，那这时候就会产生一个中医所谓的气阴两虚的一个情况。气阴两虚包含了气虚跟阴虚。那气虚呢，表现在身体里面就是气很弱，讲话声音出不来，上气不接下气啊，人很疲倦很累，那甚至呢吃饭胃口都不太好。那阴虚呢，就是因为流汗过多，所以身体的水分不够。那身体水分不够呢，就会口干舌燥，眼睛会干涩，那甚至呢那个脉摸起来就会很没有力气。那气阴两虚综合起来，身体的表现常常会处在一种血压偏低、心脏无力，那甚至抵抗力下降的一个状态。那生脉饮它透过3个药来改善这样的症状。第一个药党参，党参这个药本身可以补气，可以生津，所以吃了以后呢会有力气，而且比较不会口渴。那第二个药麦门冬，麦门冬也是甘寒润肺的，所以吃了以后呢可以清心，也可以滋润。那第3个药五味子，它很有名，它是一个很有名的消除疲劳的保肝的药，也帮助睡眠，也可以让过多的流汗得到改善。那这3个药合在一起变成生脉饮，可以让我们虚弱的脉象慢慢的恢复回来。因为我们中医讲心主血脉，肺操百脉，这个药呢清心又补肺，可以把这2个部分改善回来。所以呢，对于不管是中暑、流汗过多，或者是可能人比较疲劳、心律不整、心脏无力、失眠，或者久咳、肺气比较虚弱，都会有不错的帮助。那以上是对于生脉饮的介绍，谢谢大家。在台湾，肺癌的罹患及死亡率都很高。那么，肺癌有哪些常见的类型，和性别有关吗？肺癌如何诊断？如何分期？又有哪些不同的治疗方式呢？现在请花莲慈济医院胸腔内科王永璇医师来告诉我们。大家好，我是你的健康守护者，花莲慈济医院胸腔内科医师王永璇。今天我们将深入探讨肺癌的诊断与治疗，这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息息相关的重要课题。首先，让我们了解肺癌的诊断。在台湾，肺癌是癌症相关死亡的主要原因，约90%的肺癌病例属于非小细胞肺癌，生长和转移相对缓慢，但许多患者在确诊时，往往已经错过了最佳手术治疗的时机。小细胞肺癌约占1%，主要见于男性，与抽烟有密切关联。通常在诊断时已经出现淋巴结的扩散或远处转移。癌症的诊断包括详细的病史询问、影像学及组织学的检查。早期肺癌的症状往往不明显，因此大多数患者在就诊时已经出现了相关的症状，如持续性的咳嗽、咳血、胸闷或呼吸困难。肺癌的分期对于制定适当的治疗方案至关重要。根据肿瘤的大小、位置及转移情况，非小细胞肺癌通常分为4期，第1期和第2期多数为局部性，可以考虑手术切除；第3期则可能已经扩散至周边淋巴结，治疗上需要考虑放射治疗或化学治疗；第4期则为转移性癌症，治疗难度较高，需要综合治疗策略。最后，我们来探讨一下肺癌的治疗方法。手术治疗是早期肺癌患者的首选。根据肿瘤的大小及位置，手术可以分为开胸手术和胸腔镜手术，目标是根除肿瘤。化学治疗透过使用抗癌肿瘤药物来抑制癌细胞的增殖，虽然这也可能影响正常细胞，但在停止治疗后，受影响的正常细胞通常会恢复正常功能。放射线治疗利用高能量放射线杀死癌细胞。近年来科技技术的进步，
使得对于正常的组织损伤减少，并提高了治疗的精确性。标靶治疗针对特定基因突变的药物，如 EGFR 和 ARK 突变，这类的疗法对于正常细胞的影响较小，并需要在使用前进行基因检测，以确保适应性。最后是免疫治疗，透过免疫检查点抑制剂，重新唤起免疫系统来辨识并攻击癌细胞。这在许多肺癌患者中显示了良好的治疗疗效。肺癌是一种严重的疾病，但透过早期的诊断与合适的治疗方案，我们可以提高患者的存活率。如果您或您的家人属于高危险族群，请务必定期进行筛检，做到早期发现、早期治疗。这让我们共同努力守护健康。接下来是一位蔡女士的故事，她不抽烟，却莫名其妙罹患肺癌。她的症状是什么？在花莲慈济院做了哪些精密的诊断？而蔡女士的肺癌又是哪一种形态呢？一起来看看这段影片。我妈妈是一个爱漂亮的魔法师，她最擅长的事是把发生在她身上不好的事，通通变成好事。很优雅，然后很爱漂亮。我妈真的是非常爱漂亮。我叫蔡喜梅，喜是喜欢的喜，梅花的梅。妈妈就是很乐观，应该很有自信啊，乐观自信，然后蛮开放。那我是公职人员退休，那我在可以退休的时候，50岁我就退休了。今年拿到敬老卡。人一定要活到老学到老，把以前想要实现去学习的一些梦想，想在退休的时候学。学插花，然后学书法，学画画。那退休之后，他就跟自己讲说，每天都要打扮得漂漂亮亮。然后像是他跟他的好朋友们出去玩的时候，他还会跟大家说，今天要戴耳环，今天要戴帽子，是他们还要戴墨镜，他们就会规定好每个人都要穿得漂漂亮亮。这是我们我退休后的好朋友。我们要一起过好生活，耶！而且那个智慧过余生，我觉得这样子是非常好的，所以我觉得给他一个机智是美人当我们的头像，这样。我们是机智是美人，啾咪。去年8月，我跟女儿去越南探亲，在那里的时候就咳嗽的比较严重，可能就咳的比较多一点，然后回来就想，这次我一定要去拿感冒药了。在去拿感冒药的时候，医生都会问说：“哦，你的喉里的痰啊是怎么样啊？然后有鼻塞有什么？”我说有啊，我咳嗽的时候有痰啊，咳嗽的时候就会看一下痰内，我有血丝。哇，我讲得很轻松，我觉得血丝可能是咳得比较厉害，然后有伤口，可能是有点血丝吧。然后他又听我胸腔，他都杂音很多。他说：“你赶快去大医院做一个 X 光片的检查。”他说：“你要赶快去。”
是因为咳嗽到我们胸腔科门诊就医，那 X 光一照就发现其实在心脏的后面藏了一颗肿瘤了，藏在这后面了，嘿，所以之后就安排电脑断层，确定是这个肿瘤，那就住院来做进一步的检查。检查完之后，医生就是建议我们要入院检查。那最后经由切片交给病理科医师，那确定是肺腺癌。我们做了完整的脑部的检查跟正子摄影，那最后是肺癌第4期，因为它在脑部的核磁共振里面发现有转移到脑部去，对，所以是已经扩散出去了，所以是肺癌第4期。得到肺腺癌，我听到的时候就是打击蛮大的。是很震撼哦。我讲说，可能是一般的感冒，那怎么会换来一个大的肿瘤长在自己的肺部，然后自己都不觉得，当下是有点震撼。蔡女士不抽烟，家人说炒菜也没有很多油烟。这样看来，蔡女士的肺癌是不是跟基因有关呢？她有做基因检测吗？后来花莲慈济医院胸腔内科主任林志斌医师用什么方法治疗呢？而蔡女士的心情又是什么？我们接着看下去。蔡女士她不抽烟，很像也没有家里面有人有肺癌的一个状况，所以现在还有很多未知数，就是我们还不知道什么原因。那在台湾的话，台湾女性肺腺癌其实蛮高的。我觉得说，我感觉我就没有怎么样，为什么我的 X 光片我的数字是这么的差？他做了基因的检测，不过没有看到我们常见的一些可以用标靶药物的一些突变。那最后的选择就是用化疗。我现在当然有比较新的治疗，就是化疗加免疫，所以他用了2种化疗药物，那一个是那个抑制血管增生的药物，还有一个免疫的药物。我今天是打第12次了，第12次的化疗，从去年10月开始做，那我大概是3个礼拜要做1次了。所以每次做完以后，我就心里就要表示说，3周以后我要再做。好，那我们就一样化疗的同意书跟等一下那个电脑断层的同意书。喜梅姐来说，前面几次化疗比较重剂量的治疗过程，当然回去会有一些不舒服，可能像是先便秘，后面又变腹泻。或者是精神不好，体力比较不好，所以前面几次他的治疗，他来住院其实是认为我是来3个礼拜来坐牢1次的感觉。做化疗有时候会嘴巴破啊，我们会觉得小诺，然后鼻孔会流血啊。在前半年的，那后来自己习惯就都没有了，到现在就是几乎就没有这些状况了。像化疗的话，我们其实很多事情我们都不懂，因为我这打化疗也引起糖尿病。那我的专师他是一个很细心的人，他会觉得说当下有糖尿病或有什么事情发生的话，你们就要吃药，或者是说我觉得我脚痛，他就会用复健师或骨科，他会就马上帮我安排就会诊。对你最重要是出去要戴口罩，小心感冒，要保持很好的心情。就是他会把他的专业，就是他会比我更细心。我们会观察这些武器对他造成的副作用。要是副作用还可以接受，那人也
就是说也可以把肿瘤控制的稳定的话，那我们就会继续治疗。它从去年9月一直到现在，目前还算是稳定的。再来，所以它改善到某个程度就维持这样继续控制。追踪它，那后面有加了那个电疗的方式来帮忙控制，这样。中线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，都稳定。是啊。对，都还稳定。那第二个是我们抽血也都还稳定，那每3个月我们还是会做电脑断层啊，来看一下整个。经过林志斌主任用免疫治疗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肿瘤反应消得非常的好。原发左下肺的肿瘤几乎都不见了，剩淡淡在肺门淋巴地区有几个淡淡的亮点，所以第2阶段，那针对还有在今年6月28号看到的正子的显影的部分，就希望我们用放射线针对这2个地方小小的范围去做局部的治疗。这个肿瘤从大慢慢的缩小，维持稳定，这样就好了。那之前有开始要变大的时候，我们赶快又在电它嘛。是因为又要开始变大的，赶快又把它电，它现在在维持。又维持啊。对，像在稳定的状况之下，我们就用原来的治疗方法来进行。肺癌第4期的确是没办法把它消灭掉，几乎不可能。所以这些科学的进步的确是对肺癌的病人帮很大的忙，也让我们看到越来越多肺癌的病人还活得好好的，也活得很久这样。医生有想说，一般第4期的话，因为我有转移到头部，转移到骨头，一般正常状况的话，生命的存活率大概是5年。人是好好的生活品质是稳定的，好好的享受生活，可以好好的把握每一天。以前常听人家讲活在当下，觉得好像很简单，后来觉得就慢慢一直在学习，真的就是要放下，要活在当下。现在我们知道，不论基因检测的结果如何，是否有标靶药物可以用，现代医学对肺癌还是有许多治疗选择，也有不错的效果。最后我要提醒，我们不能选择空气，但可以选择不吸烟。空气恶劣的时候少出门。有肺癌家族史和吸烟史的人，罹患肺癌的可能性较高。可以靠低剂量电脑断层筛检发现早期肺癌，而得到手术的机会。总而言之，肺癌死亡率高，但不是绝症。保持平静的心情，听医生的话，就对了。致为人医守护爱，我们下次再见。